脚烫啊！你在耍什么白痴？老板干嘛？我刚才打传输对决，我让它快点冷掉。抵抗上面又说它比较快，确实是可以比较快冷掉，但手机坏掉，你知道吗？手机放在冰箱里面冰点的时候再拿出来，会让它什么是冰点啊？冰点就是你把手机放在一个趋近于0度的环境再拿出来，它会产生湿气。我就湿气嘛，你就讲人话就好啦。就你想手机它总有一些缝隙嘛，你在温度转移的过程中，一定会让湿气留在手机里面。啊，那吹电风扇有用吗？不是一样的意思，你就只要想着你手机只要在使用，它都会发热，你就给它停5分钟，它温度自己就会降下来。你就把手机当作人一样嘛，就像你中暑，我不会把它推到冰箱里面去吧。